古三妹啊，我知道你稀罕陈老头，所以呢，自打我进了这个家门，你就把我当成眼中钉、肉中刺，恨不得我早点出去。就算是这样，你也不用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吧。小晴天，我告诉你，你被窝里那冰坨子不是我放的，爱信不信。 睡觉，睡觉，睡觉，睡觉。啊！这把冰坨放我这儿了，小心点！小心点啊！大家别挠脸，往那边滚！哎哎，滚回去！你。 哎呦，行了，歇歇吧。啊，哎呦，我这姑奶奶，我这你再蹦，我那炕就给蹦塌了。你看看，行行行，好，哎，我不生气，我能蹦吗？是。老陈，你说你管不管你闺女了？你说那么冷的天，她往我被窝里面塞冰坨子，这事儿我可都忍了。我忍来忍去，那蹬鼻子上脸，没完没了了。 老陈，哎，要管啊，还是你管你闺女啊？可你要是不管，那就得我管了。哎呀，这你们俩在我眼里头全是我闺女。我呸！我是你女人。闭嘴！闭嘴也说完了。啊啊！小金蛋儿，那我就替小棉袄先给你道个歉。 小心点，赶明儿我见着他了，我好好说说他。小晴天，你不讲究啊？咋不讲究了？咱俩的事儿咱俩算，你把我爹掺和进来干啥？我懒得亲自跟你算。这话被你说到这儿，算是说死了。行，那咱俩就设个局，赌一把。你要是赢了。 我从此再也不欺负你，但你要是输了，你就立马给我卷铺盖走人。赌什么呀？单挑，看谁拿得住谁。不敢了，我都吓死了。立字据啊，拿笔来。这地挺干净的，不用天天扫啊。 连你咋天天洗？一个比一个嘴溜啊！少拿我跟别人比。问你个事儿。说。这两天那小棉袄跟小青天咋消停了呢？他俩事儿我哪知道？你们三个挤一屋，能不知道啊？知道也不告诉。我是掌柜的，啊，这店里的情况呢？ 我都得清楚着，掌握着。那你自个儿问去啊。不是，你帮我就不行吗？行啊，但是不能白帮。那就是我还得帮你办啥事儿啊？啊。往后你这屋我随便进，不能撵我。那成啥事儿了？那不行。不答应算了。 今儿有必须跟我交个底，打还是不打？我又不走，记啥呀？你要走了，我还不急了呢。哎呀，我就纳了闷儿，你说那现骨子也天天盯着你爹呢，你干嘛天天跟我过不去？那谁让你盯那么狠了？要不是我紧看着你，你早钻我爹屋里去了。哎，怎么样？我这个人呢，心里头宽敞，也不看重年岁，也没啥说的。这样。 我给你当个小娘，保证比你亲娘对你还好。你看咱俩年岁也差不多，是不是？有磕老还能玩一块去，多好呀！你再说一句，呀，还动刀了呢。小陈，这我告诉你，我要不是看在你救过我爹的份上，我早把你口条割了。这是有多大仇啊？你说哪天我万一真当了你的爹，你给我闭嘴！你我要有个好歹，你爹呀都得哭一辈子。你给我闭嘴！可难受了。你给我闭嘴！你俩干啥呢？闹玩呢。
那玩意儿咋还动家伙了呢？古三妹，我今天要跟他单挑，谁输谁赢你长眼吧。三妹，他是拿我开刀呢，打完我就得打你，别听他的。你少废话，你停了，出去！哎呀，头疼，我算看透你了，你就是个泼皮无赖，你长得全是嘴上的能耐。那也是能耐呀，是能耐呀。哎呦，疼！行了，我就你这号的，你还想惦记我爹？我告诉你，我娘比你强100倍、1000倍、10000倍，我爹眼高着呢，根本看不上你。你撒不能照着你自己那德行吧？你明天早上吃啥不知道？你自己几斤几两，你自己还不清楚吗？你干嘛去？让你看看我的斤两。来劲了！娘，你松手，松手。天天吵，闹人都疼。咋个打法？你说咋打就咋打。是你约我来单挑的，还是你说吧？别我说了，你再说我欺负你。我能站在这儿就满身的金光钻，还是你来吧。行了，俩人别吵吵了，赤手空拳，点到为止。行吗？随便。那来吧。来呀。还坐下了呢，等了半天没动静，我站累了。再没动静，我可睡着了。哎，你躲啥呢？打不打了？这老虎扑兔子，还不让兔子躲了？你要是兔子还好了呢，我这老鹰专门抓兔子。兔子灯音亮眼不？都是女孩子，不许抓脸啊！不许抓脸！这怎么还痒的？起来你！打不过就跑啊！你给我站着！有本事你进来，认输啦！姑奶奶占洞为王，是洞主。你占窝为王吧你！你甭管我占什么，反正是你不敢进来。我不敢，狗敢。我就不相信了，狗不回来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点到为止，来出来吧，快出来吧！这还没分出输赢呢，接着打。这还没分出输赢啊？听谁的呀？听你的啊！听你的，听你的！给我倒盅酒。一次录的不错，来半个吧。妞，这毛没褪干净啊。
咋不早跟我说呢？早跟你说有啥用？你说了我就不能让他俩打起来，你万一伤了哪个可咋办？这有我在，他俩能挂彩吗？再说了，就那俩祖宗，你能按住哪个？早晚得闹腾这一出，早闹腾完了早消停。哼，你出一出呢？愁死个人了。愁还不是你自个儿找的？早把空地儿塞满了，不就不愁了？啥空地儿？自个儿心里清楚。我不清楚。往后你这屋，我是不是可以随便进了？知情不报，没功劳。谁稀罕进你这屋啊？臭烘烘的，也就我吧，不觉得味儿。哎呦，哪有大掌柜跟二掌柜倒酒呢？我来。别动，这酒我非倒不可。这是哪儿的话呀？掏心窝子的话。掌柜的，你说我在你们家吃，在你们家喝，在你们家住，啊，我干点活是应该的。再说了，你和嫂子对我那么好，这缝缝补补、洗洗涮涮都包了，那还给我缝了这新被子、新褥子，暖和人啊。暖和就好。掌柜呀，自从你来了以后啊，我这饭馆的生意红火了不说，我也落个清闲啊，可以安心的养病。掌柜，谢谢你，来，咱干了。乱说，你赶紧说回去。明摆着的事儿，说也无妨。他有些人这得病以后就容易往那不好的地方想，其实什么事儿都没有啊。你一定要放宽心，明白吗？喂，你别宽慰我了，啊！病长在我身上，我心里明白得很。我这辈子活的。是小里小气了点儿，但是不小气，能挣下这份家业吗？没办法，才无权无势，只能靠自己。掌柜，你读的书多，写的诗文多。老寡灵能成事，这个家交给你，我放心。掌柜，我的话你不明白？我这有点糊涂了。嗯，你说胡话呢吧？大实话，掏心窝子的话。你别急。这，你这不是家里还有嫂子呢吗？啊，一个女人她能成事儿吗？这个家业落到她身上，她不骂着了？这嫂子啊，就开明豁达，明白事理，这手脚又勤快，那绝对是持家的好手。你的意思是说，
人还不错，岂止是不错呀，贤良淑德，大好人呐。你说我，他住内，你俩一块儿管这个家，行吧？喝了这杯酒啊，这话就算是落地了。掌柜的，这我没听明白。还不明白啊？我走了以后，我媳妇就是你媳妇，照顾好她啊，照顾好这个家，明白吗？你还不明白啊？不是，他这个事儿太突然了，我这明不明白都是这杯酒。你要是不答应，我死了我都惦记着你。你惦记我干什么呀？是让你娶我来着。你喝不喝？你要急死我呀！哎，不成，掌柜的，我喝还不行吗？喝。我兄弟，我是了，得意洋洋笑连天。欢迎来了，早发财。你说紧张。陈掌柜啊，您这一家这请字儿啊，我这道都不会走了。我那我不用过去。呦呦呦呦，得，您可别去，您这不折我两年寿，您是心里不舒坦。我说，哎，听说了吗？日本小鬼的仓库被防火团给烧了。这啥时候的事？昨天晚上，哎呦，那大火烧的呀，把半边天都给染红了。一定是烧了不少东西吧？全是大米、白面、心疼人儿啊！听说把这小鬼子给气的哟，眼睛都肿成桃了。哭的？熏的。不烧。那粮食也大不了咱肚子，烧得好。哎，今天这酒啊，能喝畅快了。我忙去了啊。哎呀，老陈，哎，怎么了这是？古三妹呢？不是后边的吗？我找了好几圈都没见着人影。哎呦，想起来了，昨儿他跟我说呀，他要出去办点事儿去，这酒还没回来呢。他办啥事能办一宿啊？我哪知道啊？我话还没说完呢，他到底去哪儿了？古三妹上哪儿去了？又为啥没回来？我哪知道啊？他可是你酒馆的人啊！他出了我这门，我就管不着了。老陈，他可是一宿都没回来啊！一宿咋了？哎，你脑袋是不是让黑瞎子给摸了呀？没让黑瞎子摸过，倒是差点让你拿绳子给套上。我跟你说呀，顾三美准没干好事儿，说不定找汉子去了。找汉子了？你让他找？不是我让不让，那是他的事儿，我管不着。你看你，嘴上说不管，脸上写着不乐意。你能不能一边玩去？啊！哎，你为啥不找他呀？我上哪儿找去？不管上哪儿找，那也得去找啊。你干啥？我话还没说完呢呀！我啥时候能说完呀？我继续说去。掌柜的，我回来了。哦，办完事了？办完了。回屋歇歇去吧，啊！都耽搁两天活了，还歇啊？也对，那我忙去。
你这是跑不够啊，老陈啊！我要是一宿没回来，你会不会去找我呀？我想赶你走，我都赶不走呢，还能找你去？你就嘴上说说，心里疼着我。 三位啊，你这两天去哪儿了？出去办点事儿。办了这么久啊？道远，都耽搁路上了。那您下回办事儿，你叫上我呗。叫上你干啥呀？我也想出去溜达溜达呀。那你自个儿去溜达呗。那我自己出去多没意思。不想带我去啊？赶快攒你的水吧。 我知道你为啥不想带我去了，为啥？你别以为你干那点事儿我不知道，我早晚给你逮个现行。我啥事儿啊？把话说清楚。你怕了？我有什么好怕的？你脸色不对，你心里头有鬼。你才有鬼呢，疑神疑鬼。这个神经病！ 我去打盆水，你先回屋换身衣裳吧。为什么要换衣裳？这刚上完坟，不得换身衣裳啊？啊，那坟头让我收拾的一根杂草都没有，干净的很。那也得换身衣裳啊。我都说了，这衣裳干净，不用换。啊，我到店里去看看去。 你吃了吗？吃过了。好点没啊？浑身疼得厉害呀。让你多穿两件衣裳，你不听。现在好，受了风寒，遭了罪了，活该。你都染上病了。你再说这些有啥用？你再赶紧吃吧。腿儿真够快的呀。 什么呀，黄乎乎、烂乎乎的，恶心死了！小晴天掌柜的吃饭了，别胡说。老陈，我给你拌的一碗红烧肉，你就着大米饭，还有一头蒜，可香了。你吃饱了就迷糊了，迷糊了病就好了。
这大块肉吃完了上头啊，上头了就困了，困了呢你就睡，睡足了病不就好了吗？小晴天，掌柜的病着呢，得吃点清淡的，你这太油腻了。谁说病了就得吃清淡的了？老虎病了，给他吃草，他能行吗？再说了，你这就不油腻啊？我这油腻啥呀？都淌油了还不油腻？这点还叫油啊？那也叫油。 老陈，别听他的啊！来，咱吃肉。不行，喝粥。你闭嘴，我说啥是啥，病了就得补。来，咱吃肉。你放下，我自己吃。我都喂到嘴边了，你还想咋的呀？吃。小晴天儿，这掌柜的病着呢，你能不能不闹？我闹了吗？ 我这喂他好，那你也不能逼人家吃啊！我逼了吗？我这是喂他呢，吃吧。嗯，你这简直不可理喻。你啥意思呀？掌柜的，别听他的，喝粥吃咸菜，这样对你的病有好处。还别听他的，你谁呀？你做得了我们家老陈的主吗？古三妹，我告诉你，我们家老陈是我的。 生是我的人，死是我的鬼。就算躺在棺材里头，他也搂的是我。这老娘逗，逗不哑巴你。你咋了，老陈？我难受。难受啊？快吃肉吧。嗯。 唐，嫂子，哎，你也累了一天了，来泡个脚。我这我自己来就行，这哪能让您伸手啊？我是女人家，伺候爷们的事就该我来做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水快凉了，赶紧吧。来，行，我待会儿看完了。哎，你这看啥书呢？啊，经济学。啊，就是。 生意经，我说我从日本带回来的，日本生意经。等你啥时候有空，也给我讲讲哈。行啊，你要喜欢我随时可以给你讲。嫂子，有事儿。啊。一堂，你要是觉得这饭馆名不舒服。 可以改。改名？嗯。我这没意见。那改什么名？你想改啥就改啥呗。御菜章挺好的，不用改。可你先喝呀。我不在乎这个。真不在乎？ 我想老张，嫂子，你怎么了？老张，老张，他没看错人。 睡了吗？哎呀，爹快过生日了，这送点啥好呢？愁死人了。没睡啊？陈老头啥时候过生日？说话呀！哎呀，瞧给你急的，我爹后天过生日。 我怎么没听他说起来过呀？我爹那个人，他不太看重这些东西，但是他不看重，我不能不看重，我不能不管，你说是不是？
哎，要不咱们给他准备一桌好酒好菜，给我爹个惊喜。这主意好啊，咱们呀谁也别吱声啊，等他呢一进屋看到满桌的好酒好菜，得多高兴呀。古三妹呢？古三妹咋没动静？她虽然不说话，竖着耳朵听着呢。古三妹啊，咱们把话在桌面上说好了啊，一桌菜，三个人各做各的，你看行吗？哎，不不不，我可不会做，这事得靠你俩。那行，一桌六个菜，咱俩一人一半行吗？行不行？你吱个声啊！吵着把火不睡觉，我敢说不行啊？睡觉。老陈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怕你忘记了。我也怕你忘记了。真是太高兴了呀，没缓过神来。谁说今天是我生日？管他谁说的，咱过了不就完了吗？啊，来坐。对呀，我们知道你对过生日这事儿不太讲究，但是该过还得过。你过啥呀？他今天不是我生日。小棉袄说的，哎呦，你们这俩彪子，那是小棉袄馋了。不好意思，都怪我，记错了，这该打该打。哎呀，这一大桌的好菜，这可不能白瞎了啊！我先吃，你们随意。嗯，太香了，谁的口味这么好？真好吃啊！哎呀，你拉着我干啥？有啥话说。开，姐你坐，有啥话直说，我外头还忙着呢。姐，你喜欢狍子皮吗？干啥呀？你要是喜欢，我给你弄一张来。要那玩意儿干啥？狍子皮可是个好东西，做成袄呀，又好看又暖和。你要是穿出去了，谁看着谁眼馋。你别不信啊，我没骗你啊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傻狍子，傻狍子，穿上狍子皮，不就变傻了吗？我明白了，你是想让我变傻呀？哎呀，姐，你想哪儿去了？我没藏坏心眼儿。那你说吧，你喜欢啥，我给你弄来。为啥非得送我东西啊？我就是觉得你人不错啊。别绕圈子了，你到底想干啥？说。我就是觉得吧，你人又好看又能干活，你说说你找个啥样的爷们儿不行啊？你非看上那老头干嘛呀？他长得老吗？我觉得长得挺绍兴的呀。哪绍兴了？那满脸的老褶子跟拧了皮的包子一样。人家长啥样你也管不着啊。你看不好可以不看，没人逼着你看。跟你唠嗑真累。那话捋直了说吧，你行行好，把老头送给你，咋的能答应？你直说。他不是酒，不是菜，能送？管他能不能送，攥我手里就行。那你就自个儿抓他去。哎，古三妹，咱俩今天当面锣对面鼓，把话说清楚了。你要是愿意把老头让给我的话，我感谢你一辈子不说。我还……你给我闭嘴！小晴天，我告诉你，感情的事儿，不是能给、能让、能送的。你要是真喜欢他，就自个儿想办法去。可你横在中间碍眼啊！你才横在中间呢！哎，古三妹，别走啊！
跟你说话呢，你有完没完？我跟你说，啥破医生啊，这么不经扯？你医生经扯，你给我站住！哎，吓人了，救命啊！你俩闹什么呢？不成样！老陈，骨三妹把你让给我了，你放屁！我放屁了吗？世界上最好的事，约三五知己，无醉不归。等到了夜深，和往事干一杯，就此握手言和。世界上最美的事，为岁月静好，现实安稳。任时光老去，宛若初见，笑看似水流年。我要把酒言欢，和每一个生命中出现的人，每一次擦肩，每一次转身，都值得纪念。我要对酒当歌，和每一个生命中路过的人，每一次别离，每一次遇见，都值得怀念。失去生命。